每个月在分析新车市场的销售挂牌数字的时候，我们也不难发现，其实百万 SUV 这个级距已经可以说是市场的显学了。如果你有100万的预算的话，你会顺应着潮流在新车市场上面买一台 SUV， 亦或是用百万的预算无痛升级，在这个进口车的市场里面选择一台豪华的进口车呢？今天呢，我们就请专家达人们好好帮大家分析百万购车数的要领。如果呢，你想要拥有的是现在非常时下流行的 ADAS 的主安配备，甚至于你要有豪华的座椅，以及呢所谓的这个车顶上面是玻璃的车顶的话呢，还有再加上是进口豪华的身份，更重要的是在百万预算之内，我想在我身旁的这一款 Volvo 的 V40 应该是一个不错的选项。乃哥，这一台车呢，听说是在百万之内，而且不到2年的车，还在保固之内的车。讲到这台车是非常神奇，为什么？第一，它本来 V40 就很漂亮。对，你知道这台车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它正好就是这一代的最末代车型。嗯，你知道它挂牌的时间是2018年12月，所以算起来才1年多一点点。嗯，所以里程数也少，那外观的话也不失这个，因为雷神之锤在这一个末代车型已经也有了，所以在外观上的话还是很非常的现代。不过呢，它还是有一点小小的缺点，就是什么？它没有后继车，但是这个缺点代表什么？也是优点。嗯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想要买一台 Volvo 的先辈车的话，它可能就是你最后的一种选择，空前绝后。而且它的报价现在真的不用100万，只要99万。也就是说，当初 T3 这台车型是139万，对。但是呢，经过1年左右的话，它竟然折了将近40万，然后来到了99万这个级距。嗯、那当然，开价是开价，我们一定要说。这个开价是不是有一些弹性空间？所以呢，你要买车的时候，我通常都说你一定要去挑毛病嘛，对不对？是。很可惜的，Volvo 呢实在很难挑毛病，也就是说，它的引擎好，这个1.5升涡轮增压引擎啊、哦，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而且变速箱又使用 iSync 的这个自排变速箱，所以也没有问题、嗯。糟糕了，那要从哪里下手呢？只好从它的设计下手。如果你要挑一台这个 Volvo 的这个小型的先辈车的话、嗯、V40 在这一代来说的话，应该就是说它的内装可能会让你回到10几年前的 Volvo。你是说中央控台那个部分吗？我们记得不是有一个直立式，现在新时代像 iPad 那样子的。对，对不起，没有。他给你的是传统电话，以前是现在新型是智慧手机大屏幕，以前。传统电话实体按键，所以你在上面看到就好像一个手机的样子。那我觉得这就是你可以去谈判的筹码。嗯，当然 V40 我觉得还是有一点小小的我觉得不方便的地方，其实就在它的行李箱的部分。你说它的开口的部分？对，它的开口其实以现在的先辈车来说的话，它其实真的比较窄，虽然它很深，但是它的开口，我觉得在使用上的话，可能就要依照你的需求。嗯，那第二点的话就是它的后座。它后座空间其实一直都是被人家攻击的地方，但是不要忘记了，如果在150万左右的这个进口车，你说1A2B 啦，嗯，差不多也是这样的尺寸，对，但是它用不着这么的高价，嗯，刚刚讲到了一些豪华的配备，第一 ADAS 它有，对，第二它也有玻璃车顶，所以这样子说起来的话，其实它是兼具时尚，然后最重要的是，我觉得 Volvo 有一个是其他市场比不上的。就在内部的这个空气品质的控制上，还有座椅，对，还有座椅这两个部分，也就是说你要一台外观好看，然后乘坐舒适，然后又可以顾及，譬如说它过滤一些 PM2.5， 所以如果你有小朋友，作为第二部家庭用车，或者是给另外一半接送小孩的话，我觉得这台车是真的非常值得推荐。嗯，不过可惜的是，在 V40 这么多车子里面啊、哦。我还真的第一次看到，原来它有出黑色的、欸，我以前不知道。不是所有车款都一定有基础色黑色？对，可是我在路上很少看到黑色的。如果是我，我会拿这个来跟黄总好好的讲价，说，哎、欸，这黑色没有，人家V40都要很白色啊，白色、银色都好，为什么会黑色呢？也许在这个地方，黄总会有不一样的想法。咦，
乃哥的确提供了给大家一些小小杀价的美感，可是我们看到它的条件哦，不到100万，而且是一年多的车来说是非常非常新，而且是在这个保固之内的 Volvo 的 V40。那如果你想要在这个豪华品牌当中，除了 Volvo 可以选择之外，我们要问一下爱大，如果100万这样的预算来说，我们有没有机会可以摸得到宾士呢？是的，拥有双 B 啊，绝对是很多人一生的这个梦想。那当然，我们现在常常讲双 B 为什么现在销售的数量这么好，当然是因为它已经跨足了这种入门小车的一个市场。虽然说入门哦是在这个品牌里面的入门车型，但是车子却一点都不入门。可是价格呢，哎，你又觉得相当的亲民。那当然，我们看到如果以宾士的这个 A Class 来讲 ，A Class 这个诞生其实。在上一个世代的这个 W176 这个世代呢，可以说是这个大放光明啊，因为它这个 NGCC 的底盘前驱的这个车型呢，其实卖得相当的好。我记得，从新上市以来，这个 A180、A200、A250、AMG， 对不对？大概最贵的也就是199万，没有超过200万。那让 A180 的价格，我记得当时新车大概在150上下左右就可以买到这样一个车型，所以也造成了它这个。在台湾的销售数量其实是非常的好，而且有别于它之前那个 A Class， 好像一个三角饭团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因为它本来著名的那时候著名的是一个这个三明治的车身，也就是说它的这个所以它的这个车子的轴距可以来得短，车室空间却可以放大，但是车型相对而言也比较高，那长得也就比较可爱一点，所以我是俗称它叫这个三角饭的，就是你这个便利店可以买得到这个。三角形的饭团哦，那当然你要买这个宾士的话呢，哦 ，A Class maybe 会是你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第一个，它的车龄现在相对来讲还算是新，大概百万的一个预算呢，你有机会可以买到大概三年车龄的 A250 啊。哦，比较高规的 A250，运动化的性能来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性能来的更好，或者是你想买车龄新一点的，一两年的车龄，大概在百万出头，你可以买到这个 A180。那其实现在啊。你如果说看现在这个以新世代的这个 A Class 来看的话，1到3年车龄的车大概都是属于上一个世代的这个车型，所以啊，那个时候你买如果是这样子车龄的 A Class， 你买到的是什么？俗称的末代车。末代车的规格配备是不是比较好？都配满配齐。所以有的时候啊，你可以在市场上面找到什么？哇，又保值的白色，然后又 A180 税金又省，因为我也不需要这么好的一个动力输。可是呢，他又选配了什么 AMG Line 的这个 Body Kiss， 哇，那开出去那个氛围又不太一样，对，帅度也不一样，是，当然帅度也不一样。而且呢，以前驱车来讲，它的这个消磨跟耗损跟后手维修上面的成本，相对而言会比它同级的竞争对手 BMW 一系列来的稍微低一点，因为一系列还是维持传统这个后驱嘛，就是你买到旧世代的一系列的话，还是维持这个后驱车型的一个这个设计。那当然啦、啊，哎、欸，我们每次讲到 ACA 都会提到一个什么？这个 Infiniti 有一个它的这个寄生于和声量的这个同门小师弟，算是小师弟，因为底盘引擎都是宾士的，只是壳子内装跟这个招牌 logo 不太一样。可是同样的价钱，你如果选择的是买这个 Infiniti 的这个 Q30， 对 Q30 的话呢，哎、欸，哇，那个动力你就可以买到 A250 这个2000cc 有。很好动力输出的一个这样子的版本，所以在豪华品牌呢，其实有的时候呢，我们知道豪华品牌它欧日系还是有一些接价差了，对，如果你一定要攻顶到双 B 的话，可能就是这样子一个选择会是不错的建议。那如果说你说，哎，我只要它的内涵内在，我可以接受另外日系的豪华品牌的时候，哦，搞不好你选择 Infiniti， 你会觉得更开心。哇，听起来这个百万的预算啊，就还蛮好用的。而且刚才爱大所介绍的这个 A 系列啊，真的是一个蛮好入手的车款。除了我们可以碰到宾士之外呢，那当然呢 ，BMW 如果说这个百万的预算，我们又可以选择到哪一台车呢？没错哈、哦，我们如果刚刚爱大讲了宾士来讲，你如果只有100万或100出头一点的话，然后又要新一点的车子的时候，你大概是只有 A Class 可以选。是。然后在 BMW 呢，很合理的就是它的死对头 E 系列，对，比较入门的车款。是，但是刚刚我有提到几个前提嘛，一个是百万，一个是不要太旧，大概顶多3年这两年之后。比较新的车的话。是，然后你这样开出去，你也不会看起来那么的，哎，好像开老车的感觉。那可能只有 118i， 因为虽然说一样有 120i， 一样有 125i，甚至 M140，但是坦白来讲，这些车的等级，因为当初卖价就高很多。
所以你现在二手价100出头是买不到这些车子的。那我会推荐，如果说你真的很喜欢 BMW， 然后你有大概100出头万的预算的话，我也比较推荐 118i， 而且在就像我们现在字幕上面看到的，如果说大概三年车，2到3年车，如果是2017年来讲的话，我会建议尽量是往小改款后的车选择。怎么说呢？因为 118i 在小改款前是自然进气，但小改款后它变成那颗新的 1.5 升涡轮增压引擎。涡轮增压引擎的特性我们都知道，尤其是小排气量三缸的车子，它油耗省，税金省，但是它给你的扭力，尤其是前段，它又是比较饱满的，适合在都会区自然，就是一般我们代步啊、上下班啊、逛街什么的，这样子比较适合，这样的动力输出是比较适合我们的需求的。那你如果说，其次是如果说为什么要选 118i 呢？是因为坦白说，当年如果喜欢超车子，应该说喜欢开快车的人，他们也比较不会去尬意像 118i 这种入门级距的车，因为不够有力啊，它也才136匹而已，开起来不够爽。那不够爽的代后面的代名词是什么呢？那就是表示会买这个车的人多半真的当初也是用来代步，用来通勤，所以他们不会把车真的超到太一败，那又不过才1到3年的车龄而已的话，那当然可以确保它的妥善率，而且确保各方面机件都可以延后更换的可能性，包括底盘件啊这些东西。这就是我认为说，如果你只有百万出头，但你又很喜欢双 B， 甚至你更喜欢的是 BMW 的话，你可以选的原因。那再其次，由于近年来的品牌形象逐渐的有改变，所以 BMW 在以前我们觉得比较武车，比较有跑格，宾士是比较文车，比较斯文的人开。但现在其实你有没有发现有点改过来？现在比较凶的，像艾大这样子，都是开宾士的。反正很多 AMG 是的，很多白领或稍微存到一点钱的，反正会往 BMW 这边移动。这样一来也促成了我刚刚讲的，如果你要选比较车况好一点或者没有被超过的车的话 ，BMW 搞不好会几率大一点点，当然不会说一定都是啦，一车一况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哎，其实 118i 如果你100出头万的话，这真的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除了宾士 A Class 啊、BMW 一系列之外呢，如果你不想要喜欢双 B 跟大家一样的话，那 Audi 呢又有哪些车款可以选择呢？黄总，好，双 B 既出谁与争锋哈，那当然就奥迪了哈。那其实奥迪这一部 A3 哈，我一直觉得它是一个可以列为我们考量的一部车。怎么说呢？我们来看哈。它真正的股价灵魂来自于什么？全世界卖的最好的车叫做先辈车叫做福斯高尔夫。那原则上奥迪 A3 呢，就是高尔夫的豪车版。好，它把它这个整个内装啊、质感啊、配备把它丰富化。那以这一台车来讲哈，其实它上面写1到3年115万，实际上哈，一年的车大概115万就买得到了，三年的车呢，大概2017年的呢，大概在90几万就买得到了。那90几万买得到的这个车呢，已经是三代小改款，也就是目前看到最新的这个四代。哇！哎，然后另外呢，它的引擎啊很特别，以它 1.5 后来有改成 1.4 啊，都有一个叫 COD 的引擎管理系统。啊，在适当的一个状况的时候，它可以降成两缸。啊，以1500来讲，它是750来动能，所以它的高速油耗居然可以达到19公里，几乎往那个柴油车来靠。但你用的是汽油的宁静。好，那还有另外一个 A3 跟 E 系列跟这个 A Class 啊，其实还有一个最大的不同点，因为它做先辈车是非常出名的，所以它在这一台车上面呢，它又跟他们不一样，它叫做 Sportback， 就是说上掀的更大，对，然后开口更好，内装更深，所以说带一点点旅行车的味道，这也是它跟双 B 所不一样的地方。那以它的价位 CP 值来讲，我觉得相对来说反而是我认为的首选哦。所以除了 EA 二 B 之外呢，这些都是欧系品牌的车款。如果你偏好的是日式工艺的造车理念，同时呢，你也喜欢它的妥善率，甚至于在市场上的保值度的话，那么在这个100万这样的预算左右，你可以买到就是 Lexus CT200H， 而且也是我们在说抓出来这百万的车子里面呢，唯一有油电混合系统的，对不对，乃哥？对，其实刚刚有讲到说100出头又要买到新的。所以大概是各豪华品牌的所谓的入门车，那 Lexus 的代表当然就是 CT200H， 但是不要忘记说1到3年的售价约100万，为什么会有这个数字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因为 CT200 它的 range 是很大的，比如说它从130几万到199万，所以它有不同的车型。但是你注意看哦，
以这些车来说，我觉得这台车是最超值的。嗯，它会给你一种很沉稳的感觉，所以不失豪华，不失这个所谓的稳重，但是它用的又是油电。刚刚要讲说，以这种所谓的豪华掀背车来说的话，你要性能的话，你大概油电也不会让你太失望，原因是在市区里面的时候，虽然它的重效马力加起来也是130几匹，但是不要忘记了，它1公升可能平均油耗可以到23公里。那这些欧洲进口车都要靠边站。嗯，大家说好了，你完蛋了，你买了油电车，宾士一颗引擎多一颗电池多少钱？什么90几万？对，那我跟你讲，CT200H 它的电池是属于上一代时代的这个电池，它比较容量比较小，所以呢，它基本上不到5万块就可以更换。也就是说，你到油电的末期，8年16万公里的保固，这一个时间就算到了，嗯，也不过增加5万块去恢复你一台100多万的豪车的这种性能，所以我觉得说它在养护上面呢，一定又比这些欧洲车来得更好一点。那当然它也有小小缺点，也就是说，因为它油电，所以它行李箱空间是这几部车最糟糕的一台车，嗯，被吃掉了。但是我就说，你要选择所谓的豪华掀背车这种的话，你大概会作为说年轻人使用，单身都市使用，哦，短距离的使用，也才能发挥它真正油电的混合动力的这个效能。嗯，所以其实我们看到哦，在百万你可以选择到的车款都会比较新一点点，但是车格相对来说可能是各家品牌比较入门的车款。可是如果你想要买的车格再大一点点，我想要买比较豪华的中大型的房车来说的话，市场上面有没有这些选择？而且还要符合你的预算哦。我们现场呢就停了一台 BMW 5系列，我们请艾大带大家来看看。是的，冠儀啊，如果你想要买这个双 B 啊，又想要买更大一点的车子啊，那当然呢，大概往上晋升不外乎就是 C Class、E Class 或是3系列跟5系列。但是既然你已经选择到了这个二手车啊，你不如选择这个折价再更大一点，因为我们知道3系列它总是比5系列来的保值，嗯 ，C Class 比 E Class 来的保值，所以同样的金额呢，你可以买到更大台的车，而且年份其实差距不太大的时候。我会比较推荐观众朋友们就买这个中捷的这个主管房车，也就是一系列或 E Class 的这一系列，宾士一系列，或者是 BMW 的五系列。对，那我们现场这一台呢是2010年的 BMW 523，看不出来有十年了，看不出来它有10年的车龄，对不对？嗯。其实我觉得这也是欧洲车设计上很成功的一个地方。对，即便它已经跨了一个世代，它已经是10年前的车种。可是你看起来它却不显老态，尤其是现在我们知道现在的新大五是 G 系列，对不对？对，那 G 世代。F 系列其实 F 世代呢，其实是比 G 世代更上一个世代的产品，其实也没有离现在太遥远。嗯，尤其是这台车，因为是2010年，这就是一个数字密码。怎么说？这个就是这个 F 世代算是头批的一个这个车型。嗯，其实我相信有非常多的消费者还专程在找这一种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523的代号代表它是自然进气的引擎，一般普遍消费者会觉得这个 BMW 大直六的六缸系统，然后呢自然进气的引擎，它的耐用度跟稳定性呢是比现行款的这个涡轮增压引擎来得高。那当523已经算是偏入门型的五系列啦，但是你又不会觉得它太 low， 是520好像很入门款那种感觉，所以它还是质感上面还是稍微高一点点。那再来啦，现在你还开到523，它还是这个大直六缸的引擎，人家每一个说开香槟都要开六气的啊，嗯，所谓什么开，怎么会开现在这种所谓四缸引擎的车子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我相信有非常多的观众朋友们是专门在找这种车型。那你可以看到这台车的冠儀，刚刚你说看起来一点都不老啊，很新啊。对，而且其实光前面车头的设计，你还是会觉得它是跟得上时代的哦。是，没错。所以我说这是双 B 车种，欧洲车种在设计上面的功力啊，所展现出不同的一个方式。嗯，尤其你看它车子还是相当的气派。我刚才讲，它并不是一个入门的一个这个等级，所以你看它的这个天窗啦，其实都是在，哦，也有天窗，对，都是在这个车型上面所拥有的。嗯，那当然。铝圈的这个尺寸，它这也维持的是原厂铝圈，是225/50/17的一个这个尺寸，嗯，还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设计。那这个所谓老鼠灰的颜色啊，在中古市场上面
现在、啊、你为什么要说老鼠灰？我们说钢铁灰会不会好听一点？那个年代大家都叫它老鼠灰，哦、真的假的？因为是流行很夯啊。了解。可是在现在中古车市场上面啊，就是灰色比较没那么讨喜、哦、真的，所以呢价格会稍微差一点点，大家就要把它塑造一个新的名称，叫钢铁灰，感觉比较的特别好卖的那个感觉、哦、对对，所以当这台车呢，哎，十年的车龄、嗯、它的里程数啊竟然才只有8万多公里，所以其实蛮少开的哦、嗯、车况维持的相当不错、嗯、还有一点啊，你知道像我的那个小宾士啊，5年就已经开9万公里了、哦、所以在使用状况上面的不同也会在车况跟车价上面做反应。再来你观察这台车，你看它这些胶条、嗯、以 BMW 来说啊，像尤其是这个玻璃的胶条，这边这个胶条都会烂掉、啊、你看这台车其实维持得相当好，用一些什么环保材质，对，尤其如果在晒太阳，这台车呢都是车库车，所以整个这个胶条状况维持得非常好。嗯，可是呢你买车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个重点，我们把车门打开来看一下。嗯，你会发觉这台车的椅子啊，虽然是只有8万多公里，但是它的椅子这个侧边的支撑部啊，已经因为上下车频繁，所以会导致这个椅子被压得比较烂的一个这个状况，有没有、嗯？我们现在摄影机在那边带就可以看得到了哈。可是当然，以十年车来说，它其实这样子还算 OK 哦。是，那当然，因为 BMW 的车子本身它就是着重在操控性能上面、嗯嗯、啊，所以它的椅子相对而言包覆性啊也会来得比较好一点点，也就会造成就是说驾驶人在上下车的时候，我们一下车的时候腿往外跨，这个大腿的这个外侧压到椅子的这个外侧的支撑部位，比较有这个容易磨损的一个状况。嗯，这是在买中古车的时候你必须考量的一个点。再者就是以十年的车龄来说，很多消耗品它已经借龄到必须更换的一个这个状态。那当然最后大家最好奇的，我们刚刚是100万预算想要买豪车，对，刚才有问过黄总、欸、大家猜猜现在他十年的车而且8万公里是要多少钱？我认为这台车大概在70到80之间是一个比较合理的价格带来，因为车况它的这个车况维持的好，非常好， OK， 里程数跑的少、嗯、又是原厂总代理车，原厂的总代理保养，它的价格理当来讲要往上推，对，但是颜色哦，颜色必须要扣一点钱哦，真的、哦、对对对，所以价格上还是有一些伸缩的空间的、啊、嗯嗯 嗯，好，其实这样的十年车 BMW5 系列而且才70几万而已、嗯、真的蛮值得、啊、很值得入手、嗯、可是如果说你想在中古车市场上面，我希望车龄也不要到十年啊，是不是可以在稍微再年轻一点点的车款？那我们要问一下郑杰哦，如果在中古车市场，我们到底要怎么样选，可以选到说车龄还不算太旧，然后我又可以找到一个 CP 值相当高的车款呢？是的，如果说想要像双 B 这样子豪车，然后豪华品牌又是中型房车，但是你又觉得车子车龄久了，说真的啦、嗯、很多耗材势必得更换、嗯、我们不要骗人，车况再好就算你永远停在车库都不动，它有些东西也还是会老化，对，所以说新一点的车绝对在妥善率上一定会有帮助，而且新一点的车除了妥善率以外，更重要的是它一定是比较新的车型，那我们现在上面看得到的，然后这个 530i N-Sport，这就是新的 G 世代的车子嘛，对不对？E200一样，新的 W213 A6 也一样，是当然不是最新的 A6 刚好现在借龄是大改才没多久、嗯、所以这当然是上个世代，但是因为 Audi 有一个特色， Audi 它因为车卖的没有那么多，不是满街跑，其实它新车旧车一般人其实分不太出来的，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，为什么我认为三年的中古车是最划算的，无论是妥善率，无论是看起来的观感，甚至是价格上，因为三年也很好玩，是一个坎，会刚好是让你觉得有感降价的一个坎。对，如果你只买一年的中古车，你会觉得哇，少个30万，少个40万，有的时候那30万、40万，你甚至愿意走去店头跟他好好的砍价，你搞不好买得到新车都有大概这样子的折扣的车子、嗯、所以在这个情况下，我会觉得三年的中古车相对是划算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这三台车来讲的话，制作单位很贴心，帮我们全部都整理出来了。以530 M Sport 来讲的话，它新车价要339哦，现在的话大概200上下，170-180到200出头就有机会拿到、嗯、那这样下来的话大概是新车价多少呢？是5到6折。我们再看到E200豪华版，它也一样，当初279万，但现在大概160到180可以买得到，它还是5-6折。那我们是不是常常在讲说 Audi 二手价很不好，但是没有想到，因为奥迪它在新车的时候，它的定价本来就比较低，嗯，
甚至我要讲一个不好听的，它的进电头在那个年代，2017年那个年代，你进店里面的话，你能砍的价钱更多。所以其实它过了一样三年之二，两年到三年之后，它现在价钱虽然看起来130到160而已，不高，但其实它的折价还是5-6折。嗯，这就可以打破很多人认为说，哎，我买车要买二手价好的车。其实所谓二手价好，那是因为你的新车价本来就比较高，你二手当然就可以卖比较多钱。但是你的新车如果就比较便宜的时候，你卖的钱当然一定势必比较少。嗯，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情况下，顺便跟大家沟通一个观念，就是其实买车买自己最喜欢的才是最重要的，不用一定要去看一大堆什么啊 CP 值啊，或者是啊人家觉得怎么样，或者是二手价比较好这些。从这个例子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而且就像我讲的，我觉得如果说你想要这样子的豪车品牌、中型房车，你又想要新一点的车的话，其实多付个几十万，也不是真的付不出来，对，就可以换到更新的。当然，如果你真的斤斤计较于钱的话，那就像刚刚艾大讲的，那就选大概8到10年的车，那又是让你价格非常有感，每个人都买得起。可是你想要三年之内啊，如果我们用新车价买的话，你可能会觉得哇好疼哦，因为其实才三年就只砍对半，对不对？但是从中古车市场，你又不用花这么多的钱，可是你买到的是比较新的车子，这的确是一个蛮值得考量的点哦。那我们看到了，除了这个房车之外，现在呢休旅车非常的夯。如果你百万的预算在中古车的市场里面，又要选择到豪华品牌的车款呢，到底可不可以买得到呢？黄总为我们带来这款车，是我心中的梦幻车款，曾经我也想拥有它。我们一起来看看，这两年卖的最好的豪华品牌休旅车是什么车 ？GLC， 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你的梦幻车款呢，就是把 GLC 推向高峰的 GLK。嗯，好，其实我们常常讲一句话说，当我买一个 GLC 这么热门的车，可是却要拿出160万，我才有办法入主。这个时候我就说了一句话，如果你一定要钟情像 GLC 这样的休旅车，何不回眸一望 GLK？ 嗯，因为当初 GLK 呢，在发展的过程里面其实是什么，就是我们现在讲的 Baby G 啊。我们都知道 G Car 是卖得非常的好，到现在2000几年还要卖超过100万。对，可是你看像以这么新的车，它当初在设计的发想就是紧凑型的 G Car， 所以叫 Baby G 嘛。嗯，所以它的外形呢，其实整个还有吉普车的味道，对，但是呢，它却带入了 SUV 的这个味，这个氛围，所以才造就了后来 GLC 的大卖。嗯，所以在市场上现在呢，从2008年开始，2009、2010可以买到很多的日规的，然后2010以后呢，有很多总代理跟美规水货的车。嗯，那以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美规的，GLK 350，待会我们再来。总代理其实没有引进这个350的车型，它是进 GLK 300，但是是3.5哦。嗯，待会我再来跟你分析差别在哪里。嗯，我们来看哈，以像这一部车，我们市场上新车加上选配，因为它有很多的好的配备，大概在300万左右。可是呢，2013年只开4万多公里。市场我们在105到110左右就可以拿得到。嗯，所以这款车就是2013年的，2013年8年左右的车。对，但是不到四万，开4万公里而已。天哪！对，然后它的配备也非常好，你看它外观是 AMG 的 look， 对，外观也不显老气，不是上一个世代的感觉。铝圈呢也采用了最顶级的20寸的，铝圈看起来是 AMG 的，帅帅的。对，然后 Keyless Go 哈、也有标配，也有哦。对，然后全景天窗也是标准配备。嗯，然后内装呢，因为你那天有跟我聊说你当初看 GLK 放弃是因为你买到是旧款的。对，我那时候看到旧款的内装太阳春了，我觉得根本就是越野车的内装，就是觉得看不下去。但是2012年以后呢， GLK 做了小改款，您看看它的内装。好，打开车门，截然不同。如果当初想当年要是这样的内装，我应该就入手了。是的，您坐坐看，它真的非常的多。内装好，我要先讲一下哦。现在我也蛮会看二手车的。是，以这个4万公里来讲的话，加上它的这个座椅啊，是，说真的，8年车不太像。是，所以表示说这个车主第一个应该也像我一样比较瘦一点。都是可能台北到台中，然后身材纤瘦的女生，长途来行驶的，长途开车，所以我才会说这个车是 A Plus 的车。对，它的内装真的非常的好，是大面积的那个核桃木饰板哈，带出整个新改款以后的氛围。
当初我看到的旧款啊， 是什么饰板都没有，然后就是感觉就塑料感非常重。其实你现在看到的 GLC 它的气氛也是类似哦，所以说这一代的小改款其实是蛮好衔接到未来的。对，那价位呢现在也在百万左右，好，是一个非常可以入手的。还有另外我要跟您报告哈，美规啊跟日规跟欧规其实是会有不同的。对，总代理引进的叫 GLK 300，但是是 3.5， 一样是3500的引擎，但是马力252匹。那为什么要介绍美规？因为美规引进的是全新的引擎，叫做 GLK 350，但它 3.5 升，但马力高达302匹马力，多了50匹马力。所以在市场上，我们在追逐 GLK 的时候，会特别去注意是美规还是日规还是总代理的。哦，所以是以黄总这样的分析来说的话，其实美规的 CP 值会比当然会比较高一点，对不对？因为事实上这个车的车重呢也达到1850公斤，如果有300多匹，开起来的感觉跟200多匹其实是截然不同的。当然啦，啊，同样 3.5 的引擎税金是一样的话，我当然也要300多。还有在市场上大家也会 care 啦，说哎，3500的这个税金比较高，但是就我们以车界的这个老板在开这个车的时候，他们会去考虑一件事情。如果你是开 2.0 的引擎，虽然税金省，可是毕竟是涡轮增压。对，当你开到十几万公里的时候，是不是有一些损耗？这些损耗消费的钱，其实跟我们开自然进气，排气量高一点，每年去缴的税金其实是相等的。更何况，通常350的价钱，我们在买的时候都会压低一点买。所以，一个精明聪明的消费者会去考虑350，这是可以选择的。所以看到这里，观众朋友，你可能跟我心中想的想法是一样。如果你想要买欧系品牌的车款的话，在中古车市场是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？如果对上了这个日系品牌来说，他们价差到底又差多少呢？其实我们知道买中古车啊，是一车一价，一况一价，所以呢，在这个过程中，但是还是有一个依循，好，大数据的一个依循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说，欧系车跟日系车到底什么保值？这边提两个举例来说好了。一般我们刚刚已经看到了，就是 EA2B 在3年左右，大概就是5成6成的这个折价，没错，对不对？打折嘛。对。那像这一台 Q5 的话，它2016年算起来算4年，核算起来的话，等于说打了5折。5折左右。但是如果同样日系的 RAV4， 它也是进口啊，对不对？他开了也将近快4年的时间啊，他却只降了这个15.7万，那相对的就是说只打了8折还不到，也就是说非常非常保值。其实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例子给大家参考，就是说其实还是要看车种有一点不一样。比如说以奥迪来说，你在买车或者其他豪华进口品牌，他们新车的入手价其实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事情。他们那时候有加促销，有没有送配备？这你对中古车来说，它的这个价格的波动就很大。再来的话，进口欧洲车有一个比较麻烦的事情，它虽然是写2016年式，但是它是2015年制造还是2016年制造，那个不一定。但日系的话，几乎它写2016年，几乎都是2016年的车啦，所以它是比较精准的。再来的话就是市场规模。那这两台正好市场规模一大一小，很明显。那当然越能够接受的，市场越大的份额啊，它叠价率的确会比较低。那这样子就有人问啊，这样子我差那150,000还等4年的车，那所以这种车型大部分真正成交是在7-8年的车子，还有一个比较大的，对，也就是刚刚我们郑姐讲的，说你要比较大的折扣的时候，你可能都要拉到所谓的7-8年哦，所以大家要看得出来其中的美感存在啦。可是有一些人哦，在中古车市场为了要捡便宜，可是赔了夫人又折兵。我们常常看到在这个中古车市场上面有一些修个短袜的权力车，可是呢，这个权力车在当中其实有很多的陷阱存在。艾达，权力车到底可不可以买啊？权力没有东西是不能买的，只有不能买的价格哦。权力车当然是可以买，可是怕后面有很多问题。问题是买了你会有造成非常多的问题。对啊，对啊。因为我们首先要知道权力车是什么车，就是大概都是现在普遍权力车都是从当铺出来啊。因为你有时候在路边你会看到非常多的广告，这个叫做当铺借款汽车借款哈，贷款车可再借。你要知道
今天我买了一台100万的车子，我付了头期款20万，贷款80万。那虽然车子是我在开，可是我的车子等于是动产设定给银行的。对，也就是说，这个车子当你这个贷款未付完之前呢，你的产权呢，基本上法院这个法院的判决也会让银行来把你的车子给取走，啊，只要你不缴贷款的状况之下。可是呢，通常这种车呢，又押给了这个汽车当铺哦，然后就是所谓的这个留车死当，然后当这个当贷款缴不出来的时候。当铺的钱也不会去缴了嘛，当铺的钱没有缴的时候，那这台车怎么办呢？当铺业者呢，为了要回本啊，就会用权利车的方式来贩售给这个民众哦。那为什么权利车这么具备有吸引力呢？因为一般来说，我们刚不讲刚这些行情，不管你是打五折、打八折的中古车好了哈，大概都有维持在一个行情价。譬如说这个100万的这个 A Class， 对不对？如果你在权利车市场可以找到的话，一般现在权利车其实也是有行情的。权利车的价格大概是同年份中古车价的3×5到4×左右的价格。也就是说150万的新车，然后三年后你买了100万的这个 A Class， 可是如果同样三年内的 A Class 是权利车的话，大概只要35到40万你就可以买到。难怪那么吸引人。是很吸引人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可是这个车子是不能过户的，而且它会有随时被人家拖走的危险。那银行找到这台车，就叫拖车司机把你这台车拖回去拍卖啦。OK， 这个损失呢，就是损失你买车的35到40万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会有人还要买这？这是最轻微的损，最轻微的损失哦。如果说你在路上遇到的是这个原车主，刚好又是兄弟郎啊，可能会绕着一群小弟把你毒打一顿，把车子就把你抢走。对，因为这新闻上也有时有所闻，这是非常划不来的一件事情啊。那再者啊，其实还有一点很重要，因为我们一般车子都有保险。对，一般来说你保自己的车体险是赔你自己嘛。那既然这车子都不是你的，不能过户，还不用缴税金，不用缴罚单，对，又不用保险，那你怎么保险啊？你怎么保险？例如说我们保所谓的意外险好了，撞到别人，你要赔人家。你的车子既然没有办法保险，万一不幸哈，你撞到这个法拉利，那你可能一辈子都赔不完。你说我技术很好，我不会撞到人家，可是有可能是法拉利来撞到你啊。那法拉利来撞到你的时候，没差，他撞到我，他赔我啊。其实台湾的交通肇责的鉴定不是用谁撞谁来判定，而是用路权来去判定的。假如一台法拉利啊开车撞到你，可是你没有路权，你可是要赔偿这台千万法拉利的修车费用。你的车子又没有保险，又没有超额第三人，你可能就要赔得倾家荡产。所以，现在权利车其实越来越少了，但是还是有一些特殊人士在使用权利车。以前我们知道最常用权利车的，大概都是所谓的帮派分子，或者是这个刑事警察，因为他们要换车跟监啊什么的，然后他们又取得这样的车辆，在这个卧底比较容易，因为大家黑社会都要开的是双 B 豪车嘛，所以现在我还是不建议这个消费朋友们买这个权利车。对，这是不要赔了夫人又折兵也就算了，不要连命都赔了。真的，因为听你一下，真的没有白吃的午餐。我们这一集做下来，观众朋友，你可能想说，那到底呢？我现在如果有这样子百万预算啦，或者是我有一笔预算，我到底要朝中古车市场去找，还是从新车市场去找？每一位专家其实他们考量点都不一样。像郑杰，你本身应该就是会朝中古车市场，对不对？原则上是没错。对，你应该是比较少买新车，因为你觉得 CP 值高的在中古车嘛。是因为以我们在做这个行业，然后我们了解这个状况来讲的话，你会知道。当然新车一定有新车的好，这是不容否认的。对，但是像刚刚都大家都提到，才不过2年3年，那个车价有的时候是甚至是砍半的。那个钱都是一口袋一口袋慢慢赚进来的。但是你当要花出去的时候，却轻轻松松100万就这样子莫名其妙消失掉。然后过2年也许你突然需要换车或什么的时候，搞不好一损失就是100万150万。正常收入的人来讲都会有感的啦。除非你真的钱赚的太多了，那是另外一回事。但是中古车就一定好吗？我也不这么认为。举个例来说，如果今天我常常跟人家讲，如果要买平价车或者是国产车的话，我会建议尽量往新车方向看。是，对，像刚刚我们才试一下才聊到啊，像车展有很多优惠啊，那个价格就不是原来车价，这个看起来那么夸张的数字，真的有点夸张。是，而且刚刚也有看到，RAV4
开了那么几年以后，哎，卖价居然才少那么一点点。对呀、啊，那你一台新车折价好少哦。是啊，一台新车八九十万，然后结果你过了三四年以后，你买还要六十几万。那干脆就买新车就好了。对啊，那个东西贷款下去，你一个月多付不到一千块、两千块的事情、啊。所以在这个情况下，我就会建议说，好，尽量，如果说真的是国产车或者是低于百万的车子，你其实甚至高于百万一点点，很多平价品牌的进口车。也是有这个状况嘛，像 RAV4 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你就考虑其实新车就算了，少那么多麻烦。那高价车呢，就是像所谓豪华品牌双 B、奥迪、Lexus 这样的车子呢，第一个好处是，他如果买二手车的话，他有这个价差上的优势，那个一差是有感的，几十上百那个是轻轻松松的嘛。然后其次就是你在卖的时候，那个几十上百你也是很有感嘛。对。那再者呢，我个人认为，你说偏见也好，或者是说我的经验，我听到的故事也好，平价车或国产车，相对之下，它在照顾，就是你买新车以后，后手的照顾啦，各方面，你不见得那么平均的会是都好好妥善的照顾它。有人用车的习惯其实是不好的，甚至是需要保养的时候，我想说啊，保养一次还要五千块，我不要花了。这常常有听到。但是在进口车来讲，你当初买得到200万甚至300万车子的人，很少会在乎说，哎。一万块、两万块的小保养，我舍不得花，所以大部分都会回原厂，然后进行完善、妥善的保养。也因此，如果说车不要说车龄真的太久，三年、五年内的时候，它的车况其实大致上都会保持的不错，而不会说有比较大的落差。当然，车子老了，自然状况就越来越放大，那就不一定。对，所以这是我认为说，如果买豪华品牌的话，其实二手车是很可以考量的一个目标。不过以男生的观点跟女生的观点，像我当初其实我大概也差不多是100万的预算，那时候想说我到底要买国产车的休旅车好，或者是进口的，所以当初我看到的是 GOK， 那我真的也到这个中古车商去看了。那看了 GOK 之后，一打开车门，那个内装我刚刚跟黄总分享，实在是太阳春到不行，我真的没办法接受。后来去看了国产的 CRV 之后，可以买到顶规有天窗，然后什么配备都有的。最后我就买了国产车的 CRV， 我当然是以价钱啊还有配备上来做考量啦，所以当初也没有讲到日后的妥善率等等这些问题。那如果以黄总你来说的话，你建议消费者呢到底在这个新车跟中古车之间怎么样来选择？我其实也蛮同意郑杰刚刚讲的，如果你买低价位的国产车，你不如就买新车了。因为那个价差没有吸引力。对，那我们在这个中古车的江湖里面看到的一个现象就是说，只要你够精明，然后你的资讯够精准的话，其实真的在这个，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讲，你20岁开始用车，70岁不用车，中间50年，你假设换了20台中古车，你其实省下来钱绝对超过1000万。所以我们该不该为这1000万的资讯去做投资呢？多看一点节目，多理解整个资讯的内容，还有我们在买中古车的时候，不要以价钱为最主要的因素。因为车况好的车一定会带给你未来维修上会简单一点，对，不要花太多钱，因为你买中古车本来就折旧很大了嘛，所以如果价格高一点，但是车子品质好，其实是可以被接受的。但是很多市场的消费者会认为，我买中古车不但要买价差，我还要买最便宜的，所以才会容易误入丛林。而很多的车商也是因为要满足消费者的需求，他用这个心理去做包装，造成你在找中古车的时候找到一些不对的车，所以。理论来讲，我觉得买中古车是一个非常王道的事情。看车况，是，如果时空背景换到现代，我看到这台 GOK， 我肯定就选择它了，是很划算哈。对，因为它是 A 级车嘛，哈，整个车况非常的好。那艾大你呢？其实我觉得买新车买中古车哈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玩的题目啊。应该是说，我举个讲个故事哦。我有一个朋友啊，他这个很努力的工作啊，工作了十几年啊，而且又自己创业啊。跟着他创业起家的那台车，他是买新车，是尼桑的 Sentra。那你想想看，他也开了12年了，然后他舍不得，他舍不得，他就一路的照顾维修这台车。他就说来开到修车厂，嘿，卡卡吼，转波给他换掉，也才花2-3万块钱而已。然后呢，后来他说，艾大，我现在事业有成，我应该要买一部好车哦，我的梦中情车就是 BMW 的 M3。然后刚好我那时候 M3 想要卖，我就卖给他了。但是我卖他卖得很便宜，我只有卖他180万这样一个价格。就有一天他开就觉得车子有异音了，一检查是这个三脚架已经老化了，然后换一次三脚架2万多，说艾大，
这车那家贵哈，啊，百几万的车，啊，那我这一我的生出来讲，车卡换一点嘛，就两万几块。进口欧洲哎，这换一几年都要两万几块。我说，这位大哥，你要知道，你买的这一部中古车，当初的售价是480万。对呀、啊。所以呢，你不能用48万的车子来去衡量新车48万的车价来去衡量它的维修价格。对，起跑点就不一样。有一些时候。虽然你在买的中古车，它有一个很大的折扣，让你获得很大的优惠。可是你要知道、哦，中古车即便你花150万买了300万的车，那台车还是300万 level 的那个价值带左右。所以那个时候你的维修保养的费用跟耗材更换的时候，它的成本相对而言就会来得比较高。嗯、再来啊，我觉得最简单来去做区分的一个方法就是说，你要不要贷款？如果你手头上的资金有多余的运用的方式，你要贷款，那你就买新车就好，因为新车贷款现在利率大概2点多，对，不到2.8，利率比较好。对，那目前中古车贷款大概还要4.9到5.0左右，所以如果你手上有闲钱又没有投资标的物，你觉得我想要买部车，我买中古车，你就现金去买中古车，那是属于比较划算的一个这个方式。那如果你要手头上现金要留作他用的时候，要贷款买车，那我就会建议你买新车。而且即便你在投资的时候，你表示你在事业正在打拼的时候，你也没有多余的时间去整理车子、维修车子。买新车，第一个新车比较不容易坏，第二个保护期的时间比较长。再来买中古车啊，我们常讲一车一况一车价，所以中古车啊，它每一台车的车况不一啊，不像你买新车，每一台车来基本上，除非你买到那个车王啊，不然每一台车大致上的状况它都不会有相差太大的一个落差。但是你买中古车，你就要选择啊，你不晓得这台车前一台的状况是什么，它有没有事故，有没有泡水，有没有碰撞。选择中古车的来源，相对而言，对于一般消费者而言，它是一个比较困难的议题。它是一个比较困难的议题。那你说好啦，我们有原厂认证中古车 ，maybe 是最可靠的一个选择。对。但是原厂认证中古车，你就只能选择大概一年左右、两年左右车龄的这些车子哦。那当然，入手的价格也比较高。是入手价格相对而言来得高。你想要买现场这些8到10年车龄，然后呢，新车300万，现在你只要换70、80、90、100买到。你可能在原厂认证中古车你是找不到这样的产品，那你就必须寻求外面的中古车市场来去做选择。那这个时候我就会建议你，如果你真的要这样买选择这样的中古车的时候，我会建议你找这个信誉良好的中古车商。那最好呢，它是有所谓的认证中古车联盟这样的一个品牌。那我们知道现在很多，其实台湾最早开始创造这个中古车认证联盟，就是这个一个这个国产的一个这个品牌做的一个这个汽车网、赏车网，那它就有提供所谓的很多什么四大保护、几大保证，然后甚至在保护的时候，车子遇到有状况的时候，它有给你一些保障跟理赔，这是对于消费者保障而言是比较充沛的一个方式。那有的时候你很多人这个就会贪便宜，说找所谓的自售车啊。对，那这个不敢哎、欸，因为我担心我在跟你交车的状况底下，你万一开了我的车之后，你钱没有汇给我，或者是这种网路卖车这种，对对对，很多都是跑单帮的假自售。那买的车子有问题，你又求偿无门，你又找不到这个人可以给你负责，你就只能哑巴吃黄连，自己有苦自己吞了、啊。那毕竟再怎样，一部车子也要几十万哦，都是辛辛苦苦赚来的钱。